喂喂喂喂，test，好，test。
他若求告我，我就应允他。他在急难中，我要与他同在，我要搭救他，使他尊贵。我要使他足享长寿，将我的救恩显明给他。弟兄姐妹，请我们恭敬在主的面前，我们一起低头，一起来祷告。我们天上，我们敬爱的阿爸父，感谢你，让我们弟兄姐妹今天早晨依然依靠你的保守，我们平安，而且我们怀着虔诚、感动的心来到你的面前。我们弟兄姐妹们齐聚在这里，一同来敬拜你。我们期盼用着我们的诗歌，用着我们的诚实，用着我们从牧师口中所讲的一些道理，我们来更进一步的认识你。你所要带给我们的是什么讯息？是什么信息？什么样的主啊？谢谢你。我们每一次到圣殿当中，我们祷告，我们做礼拜，我们唯一夸口的是，我们有能力用我们诚实的心开口来赞美你，来说认识你真好。亲爱的主，谢谢你，让我们有机会天天赞美你，让我们有机会天天来宣扬你的福音，这是何等的美好！主，我们献上我们的感谢，献上我们心里无比的敬意、无比的诚意，全部摆上在主的殿前，在主的坛前，求主你悦纳。在这里，我们也为我们所有邻舍，还有我们的弟兄姐妹当中还没有来到我们当中一同敬拜你的弟兄姐妹，我们献上我们的祷告，祈求主，不管他们在哪里，都因着你的同在，主，你必不撇弃他们，主，你必看顾他们。主啊，谢谢你，让我们刚强壮胆，我们仍然也天天祈求你给我们无比的装备，无限的装备，在福音上，在我们的信仰上，更能让我们坚强。主啊，真的是感谢赞美你。今天早上，我们愿意用我们的诗歌、我们的信心、我们的诚实，我们在这里献上、摆上，完全求主你来保守我们，因为我们所说的话，我们所献的，主都蒙主你的悦纳，也都蒙主你的喜悦。也祈求主在我们整个敬拜的过程当中，都主你的圣灵运行在我们当中。谢谢你，这样祷告乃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名，阿门。接着我们用诗歌来赞美我们的神，心灵粮食选，真神之爱。请我们坐着唱全首。高潮主心胜过海洋，长过高深无法测量，使主反对惶恐的手，圣洁来自拯救。
请我们起立，我们站立在神的面前，我们用使徒信经来宣告我们的信仰。请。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因圣灵感孕，由童贞玛利亚所生，在本丢彼拉多手下受难，被钉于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阴天，第三天从死人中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而公之教会，我信圣徒相通，信罪的赦免，我信圣体，我信永生。啊，荣耀颂。但愿荣耀请坐。接着我们来攻读上帝的话语，我们用起印的方式。弟兄姐妹们，请你们念白色的字，黄颜色的，对不起，白颜色的字由我来念，请弟兄姐妹念黄颜色的部分。诗篇32篇第1章，32篇第1节到第11节，得赦免其过、遮盖其罪的，这人是有福的。凡心里没有诡诈，耶和华不算为有罪的，这人是有福的。我闭口不认罪的时候，因终日哀哼而骨头枯干。黑夜白日，你的手在我身上沉重。我精意耗尽，如同夏天的干旱。我向你陈明我的罪，不隐瞒我的恶。我说我要向耶和华承认我的过犯，你就赦免我的罪恶。为此，凡虔诚人都当趁你可寻找的时候祷告你。大水泛溢的时候，必不能到他那里。你是我藏身之处，你必保佑我脱离苦难，以得救的乐歌四面环绕我。我要教导你，指示你当行的路。我要定睛在你身上，劝诫你。你不可像那无知的骡马，必用绝环辔头勒住它，不然就不能驯服。恶人必多受苦楚，唯独依靠耶和华的，必有慈爱四面围绕他。我们一起来，你们义人当靠耶和华欢喜快乐，你们心里正直的人都当欢呼。请弟兄姐妹们，我们仍然一起低头，为着我们这个世界，为着我们这个环境来一起祷告。主啊，谢谢你，让我们有这段时间来关心我们周遭生活的周围这个大环境，这个小环境。主啊，我们特别为现在正在战争的乌克兰、俄罗斯的这个战事，祈求主让它早日停止，避免很多生灵涂炭、人民的伤害。若我们仰望你，仰望在手，仰望你的手，你的能够遮盖这些罪恶，继续延续下去。我们恭敬的仰望在你的手里。我们为着我们教会
全卫理公会的事工来一起线上祷告，也为着我们台湾各级首长、各级长官在施政的时候能够秉公义、好怜悯，也为着我们台湾所有的青少年、青年的造就来祷告。我也为着我们防疫人员献上我们的感谢，也谢谢他们的辛苦，祈求主帮助他能够在疫情当中得到更大的控制，好让我们生活回归正常。谢谢你，我们一切都仰望主。我们用我们主祷文来祷告，这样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叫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门。接着我们请品存弟兄来诵读今天的经课，请。平安。本周第一经课记载于旧约圣经约书亚记第5章9至15节。约书亚记第5章9至15节。以下由我来为各位攻读第9节起。耶和华对约书亚说：“我今日将埃及的羞辱从你们身上除掉了，因此那地方名叫吉甲。直到今日，以色列人在吉甲安营。正月14日晚上，他们在耶利哥的平原守逾越节。逾越节的第2日，他们吃了当地的出产，就在那一天吃了无酵饼和烘过的谷物。他们吃了当地出产的第2日，玛纳就停止了。以色列人不再有玛纳了。那一年，他们就吃迦南地的出产。约书亚靠近耶利哥的时候，举目观看，看哪，有一个人站在他对面，手里拿着拔出来的刀。约书亚到他那里，对他说：“你是属我们的，还是属我们敌人的呢？”他说：“不，我现在来是要做耶和华军队的元帅。”约书亚就脸伏于地下拜，说：“我主有什么话，请吩咐仆人吧。”耶和华军队的元帅对约书亚说：“把你脚上的鞋脱下来，因为你所站的地方是圣的。”约书亚就照着做了。以上是第一经课。第二经课记载于新约圣经哥林多后书第5章第16节至21节。哥林多后书第5章第16节至21节。第16节起，所以从今以后，我们不再按照人的看法来认识人。纵使我们曾经按照人的看法来认识基督，如今却不再这样认识他了。所以，若有人在基督里，他就是新造的人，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了。一切都是出于上帝，他借着基督使我们与他和好，又将劝人与他和好的使命赐给我们。这就是上帝在基督里使世人与自己和好，不将他们的过犯归到他们身上，并将这和好的信息托付了我们。所以，我们做基督的特使，就好像上帝借我们劝你们一般。我们替基督求你们与上帝和好吧。上帝使那无罪的替我们成为罪，好使我们在他里面成为上帝的义。以上是神的话。接着，请我们继续看路加福音第15章11节到32节。耶稣又说，一个人有2个儿子，小儿子对父亲说：“父亲，请你把我应得的家业分给我。”他父亲就把产业分给他们。过了不多几日，小儿子就把他一切所有的都收拾起来，往远方去了。在那里任意放荡，浪费资财，耗尽费尽一切所有的，又遇着那地方
大遭饥荒，就重复起来。于是去投靠那地方的一个人，那人打发他到田里去放猪，他恨不得拿猪所吃的豆荚充饥，也没有人给他。他醒悟过来就说：“我父亲有多少雇工，口粮有余，我倒在这里饿死吗？我要起来到我父亲那里，向他说：父亲，我得罪了天，又得罪了你。从今以后，我不配称为你的儿子，把我当作一个雇工吧。”于是起来往他父亲那里去，相离还远。他父亲看见，就动了慈心，跑去抱着他的颈项，连连亲他的嘴。儿子说：“父亲，我得罪了天，又得罪了你。从今以后，我不配称为你的儿子。”父亲吩咐仆人说：“把那上好的袍子快拿出来给他穿，把戒指戴在他的指头上，把鞋穿在他的脚上，把那肥牛肚牵来宰了，我们可以吃得快乐，因为我这个儿子是死而复活，失而又得的。”他们就快乐起来。那时大儿子正在田里，他回来离家不远，听见作乐跳舞的声音，便叫一个仆人来，问是什么事。仆人说：“你兄弟回来了，你父亲因为他无灾无病的回来，把牛犊宰了。”大儿子却生气，不肯进去。他父亲就出来劝他。他对父亲说：“我服侍你这么多年，从来没有违背过你的命。你并没有给我一只山羊羔，叫我和朋友一起快乐。但你这个儿子和娼妓吞尽了你的产业。他一来，你倒为他宰的肥牛肚。”父亲对他说：“儿啊，你常和我同住在一起，我一切所有的都是你的。只是你这个兄弟是死而复活，失而又得的，所以我们理当快乐。”以上这是圣经所记载的一段话，希望他给我们这段故事给我们有些启示帮助。接着，诗班要来献诗，求神悦纳我们的诗歌，请诗班。
谢谢主，愿主悦纳我们的诗歌。今天牧师为我们分享的信息叫做“找回大儿子”。我们把以下时间交给我们牧师。可以一起来做礼拜。我记得在25年前啊，应该算30年前，蛮久的。我刚当兵的时候，各位知道，其实当兵的人很可怜，是我们没有办法正常像一般人可以来做礼拜，所以我们通常都是有时候会在营休假。那在营休假的时候，其实没有办法做礼拜是一件非常痛苦的事情。各位，你可能很难想象，不能做礼拜的时候，恐怕你会觉得，有人搞不好很喜欢哦，今天终于可以不用做礼拜，那我可以去好好玩一下。但是各位知道，如果你经常做礼拜，但是如果有一天你不能做礼拜的时候，不晓得你的想法跟看法会是什么？各位知道以前阿斌哥刚刚讲了，当兵的时候其实是很难出去做礼拜的，所以我通常会做一件事情，就是在我的口袋上面塞一本那个基甸会的小圣经。那不是站卫兵的时间就去哪里树底下，或是在这个宿舍里面，然后就把圣经翻开来，就在那里读圣经祷告。对我来说，我们没有办法在那边像各位这样可以有诗班的献诗，我们没有办法有诗歌本在那里唱诗敬拜，但是我们仍然可以在宿舍里面，仍然可以在树底下，在那里安静的时候，就在那里敬拜上帝。亲爱的弟兄姐妹，牧师常常讲一个事情是，有的人在礼拜堂里，但是心里好像在嘈杂的厨房中一样；但是有的人在厨房里，但是他的心可以像在圣殿中敬拜上帝一样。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即使在嘈杂的环境里，我们的心也可以像在圣殿中敬拜上帝一样。愿上帝来帮助我们。各位知道今天是3月27号，但是各位不晓得能不能够理解，过2天之后是哪一个节日，知道吗？现在已经很多人不晓得这个节日了，因为现在都是周休2日哈。各位知道3月29号是什么节日，知道吗？青年节。对，所以理当我们这一周应该是要有青年的主日或者是青年的礼拜，但是因为现在都是这个都是那个节日都没有休假了，所以我们就是很正常，都是6日在休。但是各位，如果你有查考历史的话，各位知道329的青年节的来历是什么样的原因，知道吗？黄花岗七十二烈士，太好了，我们当中还有的人会了解这个历史。但是各位知道说，在当时我们说以前在清朝的时候，这一些叫做我们现在讲的革命烈士，他们其实在以前叫做什么？叫做强盗，叫做土匪。这些人是反政府的人，这些人是不乖的，这些人是应该要铲除的，这些人是应该要铲灭的。然后各位知道，这些人60%都是什么，知道吗？都是基督徒，都是青年，没有错，都是青年，都是基督徒。他们在教会里面做什么？各位知道吗？他们在教会里面闲来无事，就打开圣经，然后在那里讨论小组聚会。然后他们听到很多有关国外的一些民主思想的时候，他们就在那里讨论：我们的国家、我们的社会应该要改变，我们要不一样，我们应该要把这个旧的陋习，或是把旧的不好的习惯要改掉，因为我们希望建立一个新的好的政策计划，或是好的政府，以至于我们可以跟这些的叫做列强，或是这些的国家可以平起平坐。因为我们的国家太弱了，所以那些人他们想要改变，可是不想改变的人会认为这一群人是什么？叛徒、强盗、土匪啊！那个孙中山以前人家叫他什么4大寇，知道吗？这四个革命的这个首领，他们就是一群叫做不守约束的、不被政府管理的人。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牧师不是要我们去做革命分子，千万不要误会。但是我们需要了解一个事情是，基督徒面对改变是正常的，千万不要觉得改变很痛苦，改变是正常的。圣经上告诉我们说，若有人在基督里，他就是什么？新造的人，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所以如果你要成为新造的人，那是要改变的。罗马书的第11章里面提到说，亲爱的弟兄们，我以上帝的慈悲劝你们，要将什么心意怎么样更新变化。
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过青年节的时候，也许我们现在不再过青年节，但是请大家记得，我们以前的革命烈士，他们要改变。如果你所在的地方，你希望要看到它不一样，那么我们需要期待有改变发生。包括在教会里也一样，我们希望有一些改变发生在这当中。但是改变不是不合我的意思改变成我的意思，不是，而是要能够改变成为合乎上帝的意思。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在我们崇拜上帝、敬拜上帝的时候，改去那些叫做过去的陋习。如果我的习惯不好，比如说我如果常常是迟到的，如果我敬拜是心不在焉的，我的敬拜是口里唱的跟心里想的是不一样的时候，那么我们需要改变它。不一定要去试图改变你的歌曲的形态。有的人很喜欢唱传统诗歌，有的人喜欢唱轻快的现在的敬拜赞美的歌曲，不一定要改变成哪一个样式，但是你的心态要改变，很重要的。如果你的心态不改变，就算你唱的歌是新的，我相信我们当中很多人会唱新歌，可以唱很多的新的好听的歌曲，但是如果你的心不改变的时候，你仍然在唱的是旧的歌曲，甚至是心口不一的。在圣经里面十诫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诫命，叫做不可妄称耶和华你的上帝。很多人都把这个当作什么我不要去讲说Oh my God 或是什么样那个词，不是。不可妄称耶和华你的上帝是什么意思？就是你不能够在礼拜堂里面，或是你在敬拜上帝的时候，或是你在你的生活当中，你讲的跟你的心是不一样的。很多人在唱诗歌敬拜上帝我敬拜你，但是心里面是什么？等一下要去哪一间店吃牛排，等一下要去哪里钓鱼，等一下要去哪里去散步，或是等一下我们去哪里看电影。亲爱的弟兄姐妹，敬拜当中就在敬拜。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学习怎么样在上帝面前好好的敬拜。愿上帝祝福我们。开始前一样跟大家分享一个笑话跟故事，只是一个笑话，千万不要把它当真哈。各位知道那个我们制服学院，教会有办制服学院，各位知道吗？哈，制服学院有一个课叫做什么？知道吗？叫做体适能课，知道吗？好像当中没有人反应了。那我们有一个课程叫体适能课，知道吗？体适能课，各位知道有一个很重要的配备，知道是什么东西吗？瑜伽垫，对，好。有一个先生呢，跟他太太吵架，那吵完的时候，这个太太呢很生气，这先生沟不通，所以他要做一件事情，他要去这个来上我们的制服学院的课，然后要去这个要去上这个瑜伽课，要去上这个体适能课。好，他就把这个垫子背出去了，然后背出去的时候，他的先生就赶快把他拦下来，然后递给他3000块钱。然后这个太太想说，怎么样？你是现在要跟我低头了吗？你现在要跟我讲，要请我留下来了是吗？现在要递3000块要跟我赔罪是吗？结果这个先生说，不是，因为我怕你去外面那个睡在外面那个垫子铺在外面睡，我怕你万一被这个街友万一骚扰了怎么办？你还是拿3000块去住旅馆好了。各位知道那个意思是什么吗？那个先生不知道那块垫子是来做什么？是来做运动的，不是去外面睡觉用的所以有人说跟谁讲秘密最保险，知道吗？跟自己的老公讲秘密最保险。为什么？因为他没有心不在焉，他不知道你在讲什么。所以跟先生讲秘密最好。为什么？因为他都不知道你在讲什么所以愿上帝帮助。其实我们要学习了解别人，站在别人的立场跟想法去想一些事情好，我们一起举起圣经来祷告，愿上帝的话成为我们的帮助和力量。让我们举起圣经，我们宣告神的话在我们的心里。我们一起举起圣经来祷告，我们一起念经。这是我的圣经，他说我是谁，我就是谁；他说我拥有就拥有，他说我可以就可以。今天神的话要来教导我，我诚心悔改，我心里警醒，我灵谦卑受教，我就不再一样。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各位，我们知道说有很多东西角度不一样的时候，你看到的东西就不一样。各位知道这个图，我最近看到，我觉得蛮有趣的。各位知道那个画家是一个长颈鹿，对不对？好，那这一头狮子，它可能就是代表它是要被他画的，可能他期待说，你帮我画那个正面那个狮子的样子，对不对？可是结果后来这个画家帮他画的是什么？他的背部，对不对？好像看起来，我希望的跟你期待中的跟你的这个真的画出来是不一样的。所以眼光是什么？
这个长颈鹿，它可能看到的是这个狮子的背后，可是这个狮子它期待你能够画我的正面。所以很多时候我们会说，为什么你听不懂我讲的？因为角度不一样。所以我很多时候常常跟一些家长、跟一些年轻爸爸妈妈提醒一个事情是：你的孩子如果他还很小的话，你需要做一件事情是，你要蹲下来，跟他用一样的高度来看事情。因为我们大人都是站着，我们的高度是比较高的，所以小朋友他在跟我们讲话的时候，他看到的角度跟我们看到的角度是不一样的。所以各位，同理心其实就是我们要回到他的角度去看到他所看到的东西。所以为什么我们需要说在讲话的当中要学习同理，就是了解说他要表达的是什么。很多时候我们是站着看小朋友，所以我们认为他是这个样子，但是其实我们如果是蹲下来看的时候，我们就会发现那个角度是不一样的。以前曾经有过一个很好玩的事情，以前我们曾经在这个课辅班里面削杨桃给小朋友吃，我们都是削一片一片的。结果有一个小朋友，他突然间跟我讲说：“老师，这个是星星 ，star 星星啊。”然后我说：“这不是星星，这是杨桃。”他说：“不是，这个是星星。”他说：“切开来，它就像一个星星的样子。”所以用他的角度来看，杨桃是星星的形状，可是对我们来说，我们是把它切一条一条来吃。所以角度是不一样的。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用别人的角度去看。哦，原来你的想法是这样。这样，当我们可以用这个角度去看别人的时候，就能够同理跟了解别人的感受。好，铺陈这么久，其实是要告诉大家，今天的经文相当重要。为什么？今天的经文可能恐怕很多人听过不下数十遍、数百遍了。但是为什么今天同样要跟大家分享这段经文？我们要来看，今天要找回来的不是小儿子，今天要找大儿子回来。我们来看一下为什么耶稣要讲这个比喻。我们先回到路加福音15章的地方，请大家看路加福音15章1到2节。我已经有先帮经文给弄出来，我们一起来念一下路加福音15章1到2节。我们一起来念这一节圣经，一起念来。众税吏和罪人都挨近耶稣，要听他讲道。法利赛人和文士私下议论说，这个人接待罪人，又同他们吃饭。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不晓得大家的感受是什么。圣经里面只要出现文士跟法利赛人，通常都没什么好事。为什么？因为他们都要找麻烦的。好，那今天他找谁麻烦？找耶稣的麻烦。找耶稣什么麻烦？你怎么可以跟这一群人一起同桌吃饭呢？这些人是什么人？这些人叫做税吏、罪人，包括娼妓，包括一些在职业上面不是很有道德的人。这些人，耶稣跟他们一起吃饭，对他们当时的法利赛人或是这些的文士来说，这是不可以的。你是一个老师，你是一个牧师，你怎么可以跟这些叫做罪人的人一起吃饭呢？犹如你的身份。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不晓得大家现在的朋友圈还剩下多少。我们信主之后，我相信很多人，你的朋友圈已经越来越少了。你的朋友圈里面可能只剩下谁？都是教会的人，然后其他人去哪里？渐渐的都远离了，都不见了，因为道不同，不相为谋，对不对？所以我们是不同道的，所以我都回到教会里面。我们的教会的朋友太多了，可是我们却越来越没有谁的朋友，越来越没有外面的朋友。可是耶稣却跟谁吃饭呢？跟这些税吏或是罪人，跟这些人家看不起的人一起吃饭。文士和法利赛人他们要挑战耶稣一件事情，就是你怎么可以做这种事情？你怎么可以这么不道德？你怎么可以跟这些不道德的人一起？亲爱的弟兄姐妹，耶稣讲了15章里面连续3个比喻，都在解释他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为什么我要跟税吏跟罪人一起吃饭？有这个原因的。我们来看一下，连续3个故事有哪3个故事？第一个叫做失羊的比喻，100只羊，然后跑掉了1只，所以这个牧羊人撇下99只在羊圈里，然后他跑去找那只迷失的羊。第二个比喻是什么？失钱的比喻。我有10块钱，这个妈妈不是妈妈，这个妇女她有10块钱，她是
他掉了1块钱，所以他要去找这个1块钱回来。失羊的比喻里面是100块里面100只羊里面失去1个，但是10块钱里面少掉1块钱，这对这个妇人来说是一个更紧张的事情。各位知道以前以色列妇女她们要结婚的时候预备嫁妆，这10块钱就是她准备要出嫁要用的嫁妆。如果今天少了1块钱，你可以想象，我今天好不容易存了10万块，突然间有1万块不见了，那我是不是要拼命把那1万块找出来？要不然我嫁人怎么办？我要结婚了，我要当嫁妆的，10块钱里面少了1块。但是各位，如果更进一步呢？100只羊少1只，你没有感觉；10块钱少1块钱可能还好，但是如果是2个少1个呢？各位，2兄弟里面再少掉1个的时候，你的感觉会是什么？所以路加福音15章11节到32节，这个浪子的比喻讲的是什么？前面都是身外之物，你可以去处理掉。跑掉不见了，100只羊有100只羊跑掉1只还好，不算什么。10块钱掉了1块钱也没什么差。但是如果今天是2兄弟里面少掉1个呢？你的感觉会是什么？各位，如果我们回到犹太人的历史里面，还有他们的生活习惯，各位就知道它是有原因的。以色列人的长子负有一个很重要的责任，就是他要成为继承家庭的族长，所以他们的习惯就是身为长子的人在遗产上面他们会分得双份。也就是说，如果家里面这里有2个兄弟，对不对？如果父亲要给财产的时候，他要把财产分成3份，然后小儿子拿1份，大儿子要留下2份。为什么？因为这个长子是以后要继承的，所以继承的人他必须要有很多的钱，他必须要有很多的财产，目的是为了什么？要养活这些家族里面、家人里面，如果弱势的或是没有办法生活的人，这个族长有这个责任，他要去照顾跟帮助那个在家族中最弱势的人。亲爱的弟兄姐妹，听起来有没有很像台湾人的习惯？有没有？台湾人也是一样，我们的爸爸妈妈都会把财产留给家里面的谁？男生，而且会留给长子。然后给长子的时候，长子分的都比较多，对不对？但是各位，你觉得，假设我们当中我们是长子的话，现在的人的想法会是什么？我分的比较多，我享受比较多，我得到比较多，其他的人对我来说不关我的事，不关我的事。亲爱的弟兄姐妹，你也可以想见一个事情是，族长有这个责任，是你需要去照顾、去看顾家里面最弱势的人，因为你得的比人家多，你得的比人家多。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上帝祝福你，你的产业比别人多，你的工作比别人好，你的汽车比别人大台，你的洋房比别人楼高的时候，那么你应该做的是什么呢？你应该做的是要享受自己，还是我应该要去照顾那个弱势的，我家族当中弱势的，或是在我的群组里面最弱势的那个人，我可以去帮到他。当你拥有很多的时候，不是一件坏事。圣经里面常常给我们有很多的话语，好像让我们以为说圣经里面是这个批评富有的人，然后都是照顾贫穷人，不是。圣经里面是祝福有钱的人，但是那个有钱的人他要做一件事情，是他有社会责任的，他必须要去照顾跟那些帮助那些弱势的人。所以犹太的长子他们有这个责任，就是你领的比别人多，你得到比别人多，那么你应该要去照顾家庭当中的弱势，把这些人带回到父亲的家里面，让弱势的人他们可以被赎回来。所以各位看到这个圣经的背景的时候，你就会发现为什么这个儿子回来的时候，父亲是这么的高兴，因为我的家人终于又回到家里面了。所以20节，我们来看一下20节的地方，我们一起来念一下20节，一起念来。于是起来往他父亲那里去，相离还远，他父亲看见，就动了慈心，跑去抱着他的颈项，连连与他亲嘴。中间的故事我就省略了，因为我相信大家已经都很熟悉。因为这个年轻人他觉得他不配称为这个儿子，
所以他在醒悟过来的时候，他养猪醒悟过来的时候，他想说我老爹家里面这么多东西，为什么我要在外面沦落受苦？所以他要回转，要回到他的家里面去。他主动的回来，应该是一件很好的事情，但是心里面害怕。他说，搞不好我老爹已经不认我这个儿子了，所以我改换一个身份。那老爹，我回来当你的长工好了。亲爱的弟兄姐妹，有些人信主之后，你的心态里面好像长工一样，知道吗？你虽然回到天父的家里面，要回到天父的家里面，但是你的心里好像长工一样，我不配，我不配回来称为儿子，所以我就做工来还。各位，基督教信仰没有告诉你要做功德来还这些东西，因为我们还不了，你没有任何的能力可以偿还这些的东西。只有谁可以这样的偿还？只有这个父亲才可以无条件的包容跟接纳这个已经一无所有的儿子。所以这个父亲他是跑过来去抱这个儿子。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你知道以前的人他们穿的都是很长袍，跑起来不好看，知道吗？有时候还会绊倒。如果这个父亲他穿长袍要去抱他的儿子，那是要一个多大的牺牲？他是一个很尊贵的人，他在他们的社区里面可能是一个尊贵的老人家，他要跑去抱着他的儿子，那个是一个有失身份的事情。但是因为这是我的儿子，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接纳我们不是因为你要做多好的事情，不是因为你今天要做多善的事情、多美的事情，上帝才接纳你。上帝是主动的，也跑来接近你。也许很多人说是我主动跑来找教会的，但是各位，这个小儿子他主动回到家里面，但是这个父亲也主动的去在路当中去找回这个儿子。亲爱的弟兄姐妹，上帝也在找我们回来，他不是要我们付上什么代价来成为儿子，他反而是用他的爱跟接纳来接纳这个孩子。马太福音的5章4节说，哀痛的人有福了，因为他们必得安慰。这个儿子他哀痛，他为他的罪感到悲伤哀痛的时候，他回到他的家中，他得到了父亲的安慰。这个父亲接纳，再一次的接纳跟包容这个孩子。所以我们看一下22节，父亲怎么对这个浪子。我们一起来看一下22节，一起念来。父亲却吩咐仆人说，把上好的袍子快拿出来给他穿，把戒指戴在他的指头上，把鞋穿在他的脚上。亲爱的弟兄姐妹，这个儿子回来了，这个父亲没有把他当长工看待，没有再去责备他，你过去犯了什么错，你怎么浪费了我的钱，并没有这样，他还是一样包容跟接纳了这个孩子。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华人圈里面因为太多用行为表现来看待人，所以常常让孩子们觉得爸爸妈妈是因为我的成绩才爱我，爸爸妈妈是因为我的表现才爱我，爸爸妈妈是因为我做什么样的好事才爱我，而不是我单纯就是爸爸妈妈的孩子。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就是上帝的孩子，上帝单纯的用他的慈爱来接纳我们。在屏东的时候，曾经有一个孩子，他常常精神状况恍惚的，然后有一天他的父亲来跟我求助，他父亲来问说怎么办，我这个孩子每天都好像失了魂一样，好像做事情都没有劲，然后什么事情都觉得很负面。那我看过这个孩子之后，我就跟这个父亲讲说，爸爸，请你做一件事情，每一次你看到他的时候，你要告诉你的孩子说，不管你表现的好不好，不管你做的好不好，爸爸都是爱你的。不管你做的好不好，爸爸都是爱你的。过了1个礼拜之后，这个孩子终于渐渐的恢复一点神智，他终于觉得好像他已经开始有点开了，只因为爸爸每天告诉他说，不管你表现的好不好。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华人的压力很大，为什么？很多孩子们希望可以得到父母亲的肯定，希望说父母亲可不可以肯定我一下，我要表现得很好。可是很多人努力了之后，还是很少得到父母亲的肯定跟称赞，因为父母亲都是要求高还要再高。亲爱的弟兄姐妹，能不能给我们的孩子们
有一点这样的包容跟接纳，不管你表现的好不好，爸爸妈妈都是爱你的。上帝是信实的，他绝对不会忘记我们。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不是因为你表现的好或不好，你才被上帝接纳，是上帝没有忘记我们，他的信实他没有忘记我们，他从来没有撇下，没有丢弃。好，所以现在小儿子的事情解决了，那为什么会说要把大儿子找回来？请大家看一下28节的地方，因为有一个人对这件事情是没有办法理解的。28节，我们来看一下28节，一起念一下28节，一起念来。大儿子却生气，不肯进去，他父亲就出来劝他。各位，故事进展到这里的时候，大儿子他是不想进去的。为什么？这是很理所当然。如果我们今天换成大儿子的角色的时候，我老爹居然把这个儿子恭敬的带回家里面，还给他穿衣服、穿戒指、穿上鞋子，那是怎么样呢？是觉得他还要再回来再分我的家产吗？我只有父亲的2/3的家产，他还要再回来再分一份吗？或者是我的父亲，他怎么这么疼这个弟弟呢？难道他都不疼我吗？各位，比较的心就开始出来了。当你开始跟别人比较跟争竞的时候，那个比较就出现了，然后就开始去埋怨说，老爹一定是偏心了。我这个老弟出去外面这么挥霍，他还可以回来。那我在家里面都做了这么多，居然好像什么都没有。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你在教会里面会不会也常常有这个感觉？就是我在教会里面，我服侍了很久啊，我服侍了很多，可是为什么好像上帝没有让我看到神迹奇事？我生病了，上帝没有医治我；好像我失业了，上帝没有给我一份好的工作；好像我服侍了上帝很久，可是为什么我还是碰到这些的事情？大儿子生气了，大儿子生气了，他在家里面。可是他的心已经离老爹很远了，他觉得他要表现得好，老爹才接纳他的。各位，愤怒是什么？有时候他展现我们内心当中的渴望，包括我们渴望被爱、被认同、被尊重、被理解、被接纳这些的内容。当我们在教会里面开始有比较的时候，为什么他比较好？为什么我是这样？为什么我一样侍奉上帝？上帝怎么没有给我特别好的祝福？很多时候我们常常会有这样的一个愤怒或期待，上帝你应该要给我更好，因为我服侍了很久。很多时候我们有这个交换的概念，好像觉得我们应该要得到上帝更多的这样的祝福，而不是我看到别人有我没有为什么会这样呢？我们来看一下父亲怎么去告诉这个儿子。31节我们一起来念一下，31节一起念来。父亲对他说：儿啊，你常和我同在，我一切所有都是你的。亲爱的弟兄姐妹，小儿子虽然回来了，但是他那一份已经玩完了，所以他回来的时候恢复了儿子的身份，但是他该有的那一份已经没有了。可是这个常常跟父亲在一起的这个大儿子，他拥有父亲所拥有的一切，因为爸爸说什么？他说：儿啊，你常与我同在，我一切所有的都是你的。你怎么会只有要求一只小羊羔跟你的朋友一起吃饭呢？我所有的都是你的，我所有的都是你的。你怎么会只有要求这一点点？我所有的都是你的。亲爱的弟兄姐妹，这个大儿子他因为愤怒生气，他已经离爸爸越来越远了。所以一个是外表看到的浪子，另外一个是心里的浪子，他已经离爸爸越来越远。他认为爸爸要我表现得好，他才肯定我，甚至我表现得好，爸爸还不一定肯定我。他离这个爸爸有点远了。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来看一下在利未记19章18节提到的内容，我们来念一下18节的内容，一起念来。不可报仇，也不可埋怨你本国的子民，却要爱人如己。我是耶和华。有一些人身份地位是不一样的，有的人是在高的位置上，有的人是在平民百姓的位置上。所以他说不可埋怨你的本国的子民，要爱人如己。很多人是因为族群的不一样，或者是身份地位的不一样，或是职业有高低的分的时候，很多人只跟哪一些人在一起，不跟另外一些人在一起，但是他们都是同样的族群，都是以色列人。所以当我们去分别说这个是我不想碰的，这些人是我不应该去碰的，当我们去做这样的分别的时候，
就不是爱人如己，也不是爱本国的子民。在这里当然是指单一民族以色列人。如果你是只有爱某些人不爱某些人的话，那么我们就不是爱自己本国的子民，因为在这个地方都是本国的子民。亲爱的弟兄姐妹，在台湾，在这块土地上生活的每一个人都是本国的子民，没有因为在台湾你的族群比较不一样，也许有人当中是新住民，有人当中是原住民，或者是你是什么样的住民都没关系。但是如果今天你在这块土地上，那么你就在这里叫做本国的子民。而且圣经说要爱人如己，我们爱别人就好像爱自己一样。亲爱的弟兄姐妹，圣经里面给我们很明确的看到，如果是本国的子民我们都这样爱，那难道你不去爱你的自己的兄弟吗？所以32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父亲提醒这个大儿子什么事情。32节我们一起念一下，32节一起念来。只是你这个兄弟是死而复活，失而又得的，所以我们理当欢喜快乐。亲爱的弟兄姐妹，有新朋友进来的时候，我们应该什么？欢喜快乐，因为有人回到父亲的家里面了。亲爱的弟兄姐妹，你会因为有新朋友来，会因为不信主的人他突然间来到教会里面了，你有没有为了这样欢喜快乐？因为他回到父亲的家里面了。教会是什么？教会就是天父的家呀。如果这个家里面我们失落的兄弟可以回来，是不是我们应该要为这样去欢喜快乐呢？还是我们说啊，这不关我的事情？亲爱的弟兄姐妹，虽然牧师现在要讲的话比较重一点，但是要请大家接受一个事情，就是我们常常把外面的人，或是礼拜堂那个围墙以外的人当作这叫外面的人，跟我是没有关系的。亲爱的弟兄姐妹，请我们记得，我们都是在台湾生活的人。我很不喜欢用一个词形容没有信主的人，叫做外邦人。我也请大家要改过这样的一个词句，不要称呼那些还没有信主的人叫做外邦人。他不是外邦人，他是我们本国的人。我们是信主的台湾人，他们是还没有信主的台湾人。你可以告诉他说啊，你是我的福音朋友。你可以告诉他说，你是啊我的希望要传福音的对象，你是我的还未信主的朋友。但是不能，姐妹，上帝帮助我们，同样生活在台湾这块土地上，你有没有看到我们这个兄弟是死而复活，失而又得的？所以千万不要去觉得外面的孩子是外面的孩子，只有自己的教会的会友的孩子才是自己会友的孩子。容许牧师讲这个虽然比较重的话，但是我希望大家能够听进去，因为我听过太多次，我们的弟兄姐妹会说这个是外面的孩子，不是我们的孩子。亲爱的弟兄姐妹，只要今天踏进荣光堂的人，就是我们的孩子。今天只要踏进荣光堂，就算他只是来上制服学院，他都是荣光堂的弟兄姐妹。不要分说他是外面的孩子，他是里面的孩子。你知道，如果父亲的心的话，你会看到这样的事情，心里面是很难过的。你不希望这个孩子是离开的，希望这个孩子是回到父亲的家里面的。愿上帝帮助我们，不是看外面的孩子说他是外面的，他要把他当作里面的孩子。我要特别称赞我们有一位主日学老师，我真的很尊重他，尊敬他。他带过一个有这个应该不算躁郁，就是过动的孩子。以前在我们隔壁有一个热炒店的小朋友，常常会来这边上主日学。我们当中有一位老师，我不要说他是谁，但是各位很清楚，应该会知道是哪一位。他很认真在教这个孩子。虽然后来这个热炒店的店家离开了，这个小朋友也离开了，但是只要暑假的时候，他经过教会旁边的时候，他都会问说啊，那个某某老师在吗？某某老师有没有在？你知道我心里面很感动是，我们这个老师他教得好成功哦。他会记得当我回到这里，当我回到荣光堂的时候，我要回来找我的老师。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当中有没有弟兄姐妹，你看到外面的孩子是我们的孩子，失而复得，死而复活的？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去看到外面的孩子也是我们的孩子。
我们因为爱弟兄，就是出死入生了。在约翰一书里面说，没有爱心的，就是仍然住在死的里面。亲爱的弟兄姐妹，期待我们的灵魂是活的，不要死了，是活的。所以我们在今天的经文有几个事情要跟大家分享。第一个，天父永远不放弃，并且接纳迷失的我们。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也曾经是迷失的人，愿上帝帮助我们，我们也被接纳。那让我们也接纳那些迷失的人。不知足使富有的人变穷。这个大儿子他其实是很富有，父亲所有一切都是他的，但是当他不觉得的时候，他是很富有的，但是他变穷了。但是这个看起来是浪子的人，当他愿意回来的时候，穷人反而变成是富足了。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看到，我们其实应该是富足的，我们其实应该是富足的。上帝给我们包容跟接纳，让我们回来成为他的儿女，我们是富足的。世界上没有绝望的处境，只有对处境绝望的人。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千万不要放弃。上帝没有放弃他的孩子，我们也不要对自己放弃，也不要去放弃那些在负面或是绝望当中处境的人。这是上帝爱他们，愿意他们也回到神的家里面来。第二个，天父透过耶稣基督来拯救我们，所以如果有接受耶稣基督的他的义，他就得着基督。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接受基督的人，我们真的得着基督。哥林多后书5章17节，若有人在基督里，他就是新造的人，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我们看人也是新的，我们所有的事情、做事、行事都是新的。不要再用旧的模式去套用，把自己的生命变成又在跟别人分开啊！你是圣洁的，我是不圣洁的；你是好的，我是不好的。不要再这样。若有人在基督里，他就是新造的人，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用新的眼光去看人事物。第三个，这一点是更重要的，天父将救赎的工作托付我们，所以把失落的兄弟找回家是谁的责任？是我们已经回到父家的这些的长子们的责任。所以马太福音这里面提到说，你们要完全像天父完全一样。圣经说，上帝让日头照好人，也照歹人，施恩给不义的，给义人也给不义的人。所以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去接纳跟我们不同的人。天父把救赎的工作已经托付给我们，所以再大的罪神都能够赦免，因为他的恩典，我们已经得着自由。那么我们也应该让那些还没有信主的人，他们回到父的家中，让他们也能够重获自由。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回到父家里面了，我们是父家里的一份子。还有人还没有回到父亲的家里面，我们愿不愿意把这些人找回到父的家里面，让他们也能够跟我们一样在天父的家中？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的教会成为天父的家，让离开的兄弟、离开的姐妹可以再一次的回到我们当中来。我们一起祷告。亲爱的天父，愿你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找回你失落的孩子。主啊，你失落的孩子分散在各个不同的地方，但是帮助我们能够有机会就把他们找回到你的家中，让他们也能够享受天父的爱，就像这个小儿子一样。也帮助我们不至于像这个大儿子一样，我们虽然在父家里，但是我们的心却和父亲是远离的。带领我们能够贴近你的心意，能够晓得你的心，并且能够按照你的话语而行，把还没有找回来的家人找回到家里面来。愿上帝帮助我们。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好，谢谢牧师的分享。请我们用32节来回应今天的信息，请。只是你这兄弟是死而复活，失而又得的，所以我们理当欢喜快乐。路加福音15章32节。只是你这兄弟是死而复活，失而又得的，所以我们理当欢喜快乐。路加福音15章32节。接下来我们坐着唱诗歌，我们来回应慈光歌，新灵粮诗选418首，我们唱全首。我们会唱，请大声唱哈。
恳求赐光引我离黑影，导我前行，也满那有缘的家庭，导我前行。我不求助，指引遥远路程，我只恳求一步一步导引。向来未曾如此虚心求助，导我前行，我好自专随自定成流，直到如今。从前我曾迷幻化梦里，交织无尽，就是寂寞重提。旧梦引导，如今能继续，导我前行。经过洪涛，经过黄山空谷，夜尽天明，夜尽天明，晨曦光里重逢。多年经过，我心所爱笑容。请我们一起低头，我们做奉献的祷告。谢谢亲爱的主，让我们能够在这里敬拜你。透过今天的信息，我们不断的看见我们的不足。主啊，谢谢你的赏赐，我们也愿奉献我们身上微薄的金钱，我们做圣工的使用。求主圣化悦纳，祷告是靠着耶稣基督的名，阿们。愿我向主所称，都是出死的恩，把我所有都属于主，是主托付仆人。阿门。接着，为了大家健康，我们问安的时候彼此拱手不握手。我们唱诗歌，彼此问安祝福，请。我们成为一家人，因着耶稣，因着耶稣，能合为合一。我们成为一家人，
着耶稣，因着耶稣，成为神国的子民。因着耶稣的洁净，因着耶稣入光明，因着耶稣同享复活的真理，同享生命的喜悦，同在主爱中连结，因着耶稣同受丰盛的产业。因着耶稣，成为神国的子民。因着耶稣的洁净，因着耶稣入光明，因着耶稣同享复活的生命，同享生命的喜悦，同在主爱中连结，因着耶稣同受丰盛的产业。谢谢，请坐。好高兴啊！接着我来报告，请看周报的肢体消息，还有教会的事工。还没有报告之前，我来介绍一位新来的朋友。念到你，请你起立，在场的时候，请你请你起立，让我们欢迎你，杨新云，这位女生，在楼上啊，欢迎你，欢迎你啊，永永远远欢迎你啊！他住在马公没办法看，好。好，我们看教会消息啊。我们看第二，依照卫福部2级防疫标准，我们这边已经解除这个人数的限制，但是呢，在聚会的时候呢，我们仍然戴口罩量体温请各位弟兄姐妹们知道来配合。那下个礼拜天4月份圣餐主日，请弟兄姐妹们预备新参加，在6楼主后在6楼12点半要召开小组会议那在2点的时候要召开执事会，请执事们留步参加，并留意这个时间。第4， 3月2号到4月16号为大斋期，敬请邀请弟兄们，如果在40天当中有一餐能够禁食祷告，把省下的钱作为教会的仁爱捐，使教会能够应用在社会关怀的事工上面请看第5，教会在4月17号复活节主日安排受洗跟转入礼拜，愿意参加或转入本教会的，请向牧师报名。在会后在第6楼，在6楼有上课。第6，教会需要增加义工那个时段在礼拜1到礼拜6下午的1点半到4点半，有意愿服侍的，我们欢迎来跟
办公室这边接洽。第7，制服艺人学院已经开课了，也请为这个制服学院的课程活动顺利来带导。第8，教会礼拜4，也就是4月14号暂停一次，要跟4月15号礼拜5基督受难日祷告会合并进行，邀请弟兄姐妹们参加，与主同苦，并警醒祷告。第9，教会成人主日学已经开课，欢迎弟兄姐妹们留步预备时间，能够尽量参加。第10，教会礼拜3晚上7点到9点有卫斯理传奇的课程，也愿意为这个课来祷告。我们请为我们教会的新兴学子他们升学来祷告，愿他们都有自己理想的学校，可以继续深造。12，教会在本年度读经计划，请会有参阅进度并为自己增长灵命我们为彼此来代祷。第13，卫理神学院新学期神学导论课程，请为这个事情我们来祷告来注意。再来14，本年度聚会人数增长预计目标有214人，我们请为这件事情，不管是量值，我们都一同来祷告，求主赏识。15，下一季4月到6月的服事表已经贴在公布栏请各位注意一下，各位弟兄姐妹请留意。那接着我们看肢体消息特别为我们教会的弟兄姐妹们身体有欠安，或是即将治疗或持续治疗当中，我们愿主给他们最好的医治，求主带领，求主保守，也祝福我们在场弟兄姐妹们每一个人身体都要顾好勤运动勤祷告天天开心，保持愉快的心情愿主赐福以上，我们牧师有没有补充？弟兄姐妹，牧师这边补充一个事项，就是我们希望弟兄姐妹刚刚牧师在讲的时候，希望我们也能够为我们的青少年跟儿童来线上祷告，因为这个世代要得着儿童跟青少年已经不容易了，所以我们已经有2年的时间没有办夏令营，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我们没有机会。那今年我们希望可以重新有机会再把孩子们找回来。所以我们希望可以在今年的7月初的时候，7月7号到9号，我们希望可以办一个儿童的夏令营、音乐营。那我们这次是比较要跟其他的堂会合作，就是要跟高雄卫理堂一起合办这样的夏令营。那但是千万不要以为好像我们2个教会合办就比较人数众多因为高雄卫理堂那边的儿童主日学校长也跟我讲，他说他们对办营会也是不熟的。所以我们很需要弟兄姐妹为这个事情祷告，那期待我们为这个世代，我们能够得着这个世代的儿童跟年轻人，让他们可以回到教会里面来，以至于他们的时代里面可以为主更多的得人。所以请弟兄姐妹为我们今年的夏令营祷告，那也为疫情祷告，希望到那个时候是疫情状况是好的，不会有影响，让我们可以顺利来办这样的一个活动。那所以请大家要为今年的夏令营祷告，也期待教会能够因为这样的缘故，我们能够更多得人，不单是得着年轻人，也得着我们当中的所有的年龄层，不管是老年的、中年的、男人、女人，我们都希望被主来得着，回到神的家中。所以请大家多为教会能够得人来祷告，特别今年是我们希望能够为爱走出去，把迷失的羊可以找回来期待我们可以，如果我们也知道我们身边当中有一些邻居或社区里面有一些人，他可能曾经信主的，或是他还没有信主，但是他希望要了解教会的，也希望能够带回到教会里面来。
那主日后我们在6楼会有受洗跟转入的课程，如果愿意受洗跟转入教会的话，那可以到6楼上，那我们会有一个时间的上课。那我们希望在4月17号的时候，复活节主日，我们可以赶上这样的时间，能够来施洗或是转入教会。以上报告，谢谢。三一颂后，同颂三一颂。普天之下，万国万民，齐声赞美父子圣灵，三位一体，同荣共尊，万有之源，万福之本。阿门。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领受祝福。慈悲怜悯的天父，谢谢你拣选我们，使我们能够在属灵上能够成为大儿子，帮助我们能够把失去的弟兄姐妹找回来，让你的家能够充满喜乐的声音。愿你将你的恩赐给我们，好让教会能够成为为爱走出去的教会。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与交通，常与我们众人同在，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们。阿门颂。阿门，阿门，阿门。请坐。有病痛、忧伤的弟兄姐妹，欢迎来到面前，牧师要为您祷告。散会。